你好，老胡今天再一次给你介绍一个非常好用的免费素材网站。为什么说再一次？因为我在将近7年以前给大家做节目介绍过这个素材网站，大家看一下，100%的明确你是否有恰当的使用。但是绝大多数所谓这类这么一个免费的，大家看到了，7年以前的老胡比现在帅一点吧，哈哈。这个免费的网站叫做 Pixabay 啊，这么多年过去了，它依然还是一个非常好的值得推荐的素材网站。当我讲素材的时候，这个地方啊，它是包含了各种各样的素材。我们可以在这个首页，你可以看到有照片、有插画、有向量、有视频、有音乐、有音效、有动图啊，所以它的类别和它的收藏都大幅度的扩展了啊。它有现在超过520万张的优质图片和视频的素材。注意，它的最大的特点是免费，它的版权的许可啊是非常非常宽松的。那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内容许可它是怎么说的？你可以对内容做什么啊？免费使用它，无需注明作者，就是下载以后直接使用。对于我们这个做自媒体的人来讲，只要你不把它这个素材下载以后自己创建网站打包再去卖，或者是印到这个 T3 上面去直接售卖啊，其实它这个地方有些细则，你如果把它的图片稍加改变，也可以印到 T3，印到马克杯上，或者是做其他的这个商业的这个用途。它这个限制是非常非常小的，这是第一。第二，它在一个素材网站里面把这么多的类型全放在一起，你就不要到另外一个专门找音效的这个素材网站去找音效找音乐的又是另外一个图片是一个，那视频的又是另外一个，这是这个素材网站的特点啊。那它适合谁呢？适合于那些最开始做自媒体的新手，这也要花钱，那也要花钱，还没有赚到钱，要花一大堆的钱啊！我会建议你不要一上来就去买，尤其是在素材这一块，你先在这样一些免费的素材网站里面来找到能够在开始阶段适合你创作的这样一些素材。等到你的内容风格真的是形成了，需要某一些特定的这个素材的时候，那个时候你了解更多了，可能能花点钱买一些你免费里头找不到的，但是你的内容风格需要的那些素材。所以这些东西你用这样的一网打尽式的，然后免费的这样的素材网站就特别好了。好，我们现在一起来逛一下这个网站，让大家感觉一下这个素材网站它的内容的质量。当你到这个网站的首页的时候，你在这个探索里面可以选择更改你想看到的语言那我已经把我这个显示的语言改成了中文，给大家看见的是这样一个页面的内容。在这里头看到这个网站的编辑他做了一些精选和热门的这个页面。你最开始到这个网站里头，你可以到这边来看一看这个编辑精选是个什么样的一些东西你可以看到这些是照片的这个精选还有呢插画的这个精选矢量图的精选视频的精选，这都是编辑挑选的这些好的这个内容。你看它这边还有根据季节给你创建的一些类别，比如说圣诞节感恩生日快乐这样一些主题的这个热门的素材。比如说我们想看生日快乐，那么我们点击进去，它在这边给我们罗列了在这样一个主题下的热门的这些素材，并且在这边给你列出了一些热门的搜索关键字。比如说搜索生日蛋糕你点击它，这边就是有这些生日蛋糕。再注意看它这个素材每个地方都有这个标签比如说这一幅照片，它有的标签是纸杯蛋糕、生日快乐、蜡烛、烛光、生日蜡烛。那这一张的话蛋糕、蜡烛、生日蛋糕生日蜡烛、火焰这上面的标签呢是可点击的。当你点击火焰的时候，就会去搜索火焰的这些照片。好，我点击它，你看出来的都是火焰的这个照片。当然你讲我需要火焰的这个视频，那你就在这边搜索的这个过滤器里面把它变成视频，然后你可以看到的现在就是这些火焰的这个视频鼠标往上只要放，它就会有预览你觉得这个视频不错，你只要点击它就可以选择这个视频的这个清晰度比如说这个1080720p， 你就可以点击直接下载它这边下载就你看已经完成了
还有一个功能呢，它这个网站呢跟这个 Canva 网站集成了，所以可以一键进行开始这个 Canva 的编辑。我们用图片来做个例子比如说在生日蛋糕这个图片，我们选择这一张，你可以直接在这边点击讲编辑图片，那就会启动这个 Canva， 然后在 Canva 你可以选择登录进去因为 Canva 有很多功能也是免费的，你就可以开始对这张照片呢进行各种样的编辑的操作。好，我们再看一下音乐方面的这个素材就以生日快乐为例子吧比如说音乐，这个时候他就告诉你有14856首免版税的，就是免费的生日快乐相关的音乐曲目你就可以在这边听看看哪一个你喜欢。Happy birthday to you 然后这一个再试试这个。好，如果你喜欢这个的话，你就可以在这边点击直接下载。还有呢，你可以在这边点赞和收藏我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收藏当你点击收藏的时候，你可以把它收藏到合集或者播放列表里面。比如说，我们在这边把它收藏到一个播放列表，那你就可以创建一个播放列表这个播放列表，比如说就是生日快乐。好，你还可以播放列表添加一个封面图，把刚才那个要收藏的你点击添加这个生日快乐，现在就包含了刚才的这个音乐。那照片和视频的收藏是同样的道理我们回到这个首页来，比如说我们搜索一下这个中国，好吧，中国，那这个结果切成状态下是图像那如果你要讲跟中国相关的，如果是视频的话，那你就点这个视频如果你要搜索跟中国相关的这个音乐，那你就选择这个音乐我们回到这个照片来展示吧，跟中国相关的一些这个免费的照片，这个我们觉得它非常不错的话，那我刚才讲点击它可以看大图。如果你在做浏览的时候想直接的进行这个收藏的话，鼠标只要在这个照片上面停留，你就可以直接在这个地方去点击这个收藏比如说添加到合集。你看我用刚才的同样的方法，我创建了一个叫做中国风这样一个合集，我只要在这个地方讲添加，它就会添加到这个合集里面。我在这个地方添加，就添加到一个它缺省的帮我们创建的一个叫做已保存的这样一个合集里面。好，这张图片呢，我想把它添加到这个中国风里面去，那我就这个地方点击添加，你看这张照片就添加到这个合集里面来了。所以你平时去创建这样合集，去浏览收藏这些你将来可能有用的这些素材，你要用的时候直接就在这边只要点击它，然后就下载就可以了。注意看这个素材的类型，还有动图和音效。我现在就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音效比如说我们就搜索开门这样一个音效。好，当我搜索的时候，别把这个类型变成声音特效，你就可以看到有2827个开门的这样一个音效，然后你就在这边听一听，看看哪一些东西是符合你的要求这是一个这个这个是开大门这个开什么门？我们听一下开锁又拿钥匙用钥匙开门这样一个效果。好，你找到你合适的想用的，你就直接下载或者是收藏。最后提醒大家一句的是，我刚才给大家展示的图像和视频跟 Canva 那个网站进行集成，这就是它这个平台增加收入的一个方法它其实是为那个 Canva 去引流。还要注意的，你这搜索结果如果是讲比如说照片，会看到在这些免费的照片底下上面有这个广告图片这个广告图片的话是来自于 iStock 这样一个网站，所以上面这几个是要付钱的。当你点击进去以后，跳转的是到 iStock 这样一个网站了，你创建账号，然后就会告诉你免费试用多少天在后面就要付钱了。所以有的同学最开始使用这个网站的时候不习惯，他就想老胡你讲是免费的，怎么我点进去要我交钱呢这个网站上面的所有的素材它都是免费的，你就注意前面这有一个广告的这个区间，明确的告诉你这是广告的图片，接下来的才是这个搜索的结果是免费的。
还有呢，当你点开这个免费的图片的时候，底下这个地方也会出现相关的这个广告部分。你点击它的时候，你看就把你带到这个付费的网站上面来了啊。所以这样高质量的免费的素材的网站非常好用啊，推荐给大家，有需要的同学用起来。好，我们明天见。